他整个一定的行程还会自己付，自己能停。你要现在管怎样？开始了。你说开始吧。这个卖什么地方不记得了？跟附近有相关的，是吧？对，相关不是。不是不是，那怎么说？不是是，而是相关，对吧？对。这才5000还是2万？1万5就是卖成5000，乘上车里1单，乘上3。开机。别老。4.8是吧？啊？那个不是4.8吗？我4.8乘以3等于3，不到5000吧？4.8是吗？对吧？乘了一下。那个上面不就是4.8吗？不就是不是卖什么？卖一千啊？赚的是。卖出5000。都是5000吗？嗯。卖出都是5000是吧？在那个上面写的。咱们大的是用5000。大的。对，今天四个人好了。嗯，交考完，交考你干嘛？就看交考完，表一跌不就行吗？就是期末了。哎，我想摆上一个手，你感觉回答了？看我说到那里就散了，散了。拿回去吧，不要了。哦，等会儿啊，马上。那看完了。嗯，我马上就上街了，好扛了都，配个妆吧。别坑我，这哪呢？客户。你再演示一下，拿下来。好，拿下来。这大的比小的，大的比小的。我演示他也不会。